8月23日，这13场中客公投就要到啊！国民党主席朱立伦，也有民众党的主席黄国昌是落南去到高雄来宣讲。朱立伦是强调讲，这民调显示讲，其实大多数的台湾人呢，拢要是支持继续胖。也那咱总统赖清德，伊是强调讲，这核电安全是科学性的问题，唔是靠公投就会当解决的代志。不能这样了，非核家园是当年招生卖点啊。 国民党早起发布同意核三公投的公告，呼吁支持者投同意票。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强调讲，针对核能的问题，全世界趋势拢认为爱延约。根据民意的调查，嘛显示大部分的民众支持延约。昨天，赖清德主席赖清德总统又创造新的一个名词，不是票多的赢，就是他心中的民主，不是公投可以决定的，意思就是他是个独裁者。 兼做民进党主席的总统赖清德13日中常会强调讲，也要未经过安全检验的程序，甲予人民充分了解风险甲成本的资讯进前，就做核三重新启动的公投。这款的公投根本无法度确认百姓愿意承担偌济风险来重新启动核三。823公投，我会去投票，我们一起投下不同意票。面对核电议题，安全是社会最大的共识。我们都知道，安全是科学问题。 不是公投能够解决的。罗总统强调讲，政府自来的立场拢是伫咧核安无问题、核废料有解放、甲社会共识三个原则来面对核电的议题。8月23重新启动核三的公投就伫要到啊！在野党做伙催票，国民党主席朱立伦甲民众党主席黄国昌10时暗时嘛会落南去高雄做伙宣讲。朱立伦嘛讲，稍后来会举行各地宣讲的活动，包括云林、台北等等的所在，希望互核三延约。确保能源会当稳定供应。记者综合报道。